如果你做任何事情都是有目的的去做，有为而为，那就会不圆满。如果你做任何事情是没有目的的去做，不为自身求福报，只为众生得离苦，无为而为，这种为了成全和帮助众生而发心，就能功德圆满。大家好，欢迎来到今天的学佛早班车。师父说，所以学佛人要没有私欲的去救人，那你就远离四相，超脱了我相，成为无相布施。师父还说，不为功德而做功德，只为了救度众生去行功德，这就是菩萨境界的提升。接下来让我们看几则精彩的同修分享吧。首先，这位同修分享到，今天我想跟师兄们分享一件我自己亲身经历。我虽然还不是心灵法门的正式入门弟子，但已经在2021年5月份开始修习心灵法门，有半年了。在刚开始修习心灵法门的一两个月里，因为贪心有过几次日诵超量礼佛大忏悔文。就如师父一直在强调的那样，致使自身业障提前被激活，我脖子左边甲状腺部位升起了一个小瘤，疼痛且长势迅猛。我没有刻意为这个瘤加念任何功课，两个多月以后，瘤已经长到4至5公分大小。这期间看过医生并做了血检无果。大约10月底左右，我开始加念师父的最新开示药师灌顶真言。大约在2周以后，2021年11月8日的复检中，医生惊讶地说，奇怪，瘤竟然小了大约1公分，并且是在无任何治疗的情况下。更神奇的是，11月10日收到师父圆寂的消息后，我也参加了德国网络共修组和师兄们一起为师父助念的活动中，经过第一天助念之后的第二天早上，我就看到并摸到瘤已明显见小，而且疼痛感也减轻。至2021年11月15日，我的甲状腺瘤已彻底消失。让我感叹的是，佛法的加持力是无边的，观世音菩萨和师父的慈悲也是无边的。看似是在为师父助念，实则是利益自己。感恩师兄的分享。这位同修分享道，昨天梦见师父带着世界佛友在大放生，梦里我也参与了放生。梦里一开始是灾难要来了，感觉是地震那种的，然后我就让身边的人赶紧放生。一开始我是自己放的，让他们把鱼都搬过来，然后我觉得来不及了，我赶紧放下去。后来我跟着师父和世界佛友大放生的团队一起放生，师父选的地方好，是真正的江河湖海里，我只不过是在楼顶雨水很多的地方放下去，还不知道那些鱼怎么样，就是觉得非常急迫，先放下去再说。没想到师父还是和我们在一起，而且还有世界佛友和我们在一起。梦里在师父的带领下，大放生以后当即化解掉很多世界上的共业灾难。我感觉师父这次走可能真的是背掉一部分灾难，或者靠佛友的力量挡不住的劫难。这个梦感觉就是说，之后还有很多灾难，师父让我们一定要多放生，才可以化解掉这些共业的意思。感恩同修的分享。这位同修分享到，前几日梦见师父告诉我什么是佛法的薪火相传和至诚至善的一颗佛心。今天早上6点左右又梦见师父，师父还带着东方台的师兄，师父带了很多的经书和已经写好的开示，还给我带了吃的，有橘子、青檬、紫甘蓝，还有豆腐和海带之类的。师父说，
吃着可以清火滋养。师父很忙，一直在写新书给我们佛子的很多开示。师父给我们带的吃的特别的多，东方台的师兄就分给很多的师兄们滋养着我们的肉身。我记得很清楚，当时吃那个紫甘蓝的时候，脆脆甜甜的，特别好吃。师父慈悲关心着我们每一个佛子，当时我就悟到师父的良苦用心。看见这些吃的在师父厚厚的经书开示的文件下面，师父的白话佛法开示录音是滋养我们灵魂慧命的无上殊胜法宝，这是师父一生耗尽生命留给我们的，是我们的精神支柱，里面有师父的无量慈悲加持。师父的法身遍布虚空，常住娑婆世界，加持每一个正信正念的孩子。师父就在我们的身边，请珍惜每一个当下。我们的佛性是每天要靠师父的精神五大法宝来滋养慧命，我们每一个佛子都要依止师父留给我们的至高无上殊胜的法宝来精进修心修行，永续佛缘慧命，来到达彼岸。感恩师兄的分享。这位同修分享到，今天2021年11月23日早上为师父放生回家，做好家务，坐着念经，突然觉得很累，闭着眼，意念见到师父在南天门有只哮天犬，好像有观地菩萨一起。后来我真的很困，回到房睡着了，见到师父与我挥手。分享结束，如果有不如理不如法之处，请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慈悲原谅。同修自己的业障自己背，不让师父背，不让师兄们背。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听师父讲一个小故事吧。很多人动不动就喜欢用自己的能力去跟别人比，去显化，去让自己得到一些心理暂时的满足。美国著名拳王叫 John Louis， 他呢纵横拳坛，他打倒了不知道多少的拳手，但他私底下为人十分的谦和友好，他完全不像在赛场上那么的勇敢模样。有一天他和朋友骑自行车一起在马路上，后面有一辆车被他们两个人稍微堵了一下，不停地按喇叭，开到前面停下来，货车司机怒冲冲地指着他们一顿痛骂。货车司机走了以后，这位朋友非常的奇怪，跟他说，哎，我的拳王啊，你这么看见这个家伙这么的无理，你为什么不好好修理他一番呢？焦如意轻松地回答说，如果有人侮辱了歌王卡罗梭，你想卡罗梭会为他唱一首歌吗？这就是智慧。所以你是一个有修行的人，当别人攻击你的时候，你跟他争吵，你就是在降低自己的智慧。当自己的太太或者先生在怒骂你的时候，难道你也要跟他一起成为一个人间的凡人吗？所以忍字头上一把刀，我们这把刀就是一个烦恼。如果你把这把烦恼放在心中，一烦它就割一下你的心。当我们遇到令自己气愤难当的事情的时候，你的心要平，气要和，用一颗包容别人的心，给自己带来的怨气和不快才会慢慢的散去。这就是学佛人的忍辱，这就是修心人的精进。感恩菩萨，感恩师父。在今天节目的最后，
让我们再一起听师父的几句佛言佛语。去除杂念，无我相，无为而为，去行善。不求福德，有功德，行善积德，变功德。好了，以上就是今天学佛早班车的内容，希望每个人都可以元气满满迎接每一天，加油吧，学佛人。嗯，同时也期待明天同一时间与您在这里再次相会。Thank you.